大家都知道明朝这个徐仲林著的《封神榜传》《封神演义》是在这个《封神演义》里面，我们在这个五千多年前谈到姜太公。对，姜太公其实他文韬武略，对，很有才华的人，但是受不到大家的欣赏，是这些君王没有什么人赏识他，是，所以他只好在这个渭水之滨啊，在那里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，对。所以他这个一直钓到72岁啊，才跟一个68岁的黄花闺女，老黄花闺女，是是，叫马氏，对，然后两个人成亲，是个穷苦潦倒，但是其实修道人过得很清寒，是，所以那个时候呢，他有就是说结婚之后，他还在帮这个纣王，商朝的纣王做事，那个时候，那在这个时候，他为帮这个纣王做事的时候，这个马氏嫌他太穷，所以就跟他协议，两个人写了一个休书，是老婆把先生给休了，所以休了之后呢，两个人就各自分家啊。这个时候，姜子牙到了这个周文王的底下，然后来协助武王，把商纣给灭了。这个时候天下统一，是是，这个周武王就封他为齐王，是是是。那他上任的时候，有一天这个大队车马就要往这个齐国去，对，去的这个路上呢，突然有一个老妇把他的车队拦下来，拦下来呢，结果姜子牙这一看，哎呦，是原来把他休掉的那个糟糠之妻，现在贫穷潦倒，把车队拦住要讨这个钱跟讨食物，是，这下他动了恻隐之心，总是这个有夫妇之这个缘分嘛，对不对？就想说想要救济他，可是呢又想到当初他穷苦潦倒的时候是他提议要把他给休了，所以大队车马就又走了。这个时候这个马氏这个非常的羞愧，想不开就投涧水自杀。这个时候姜太公知道说，哎呀，知道这个马氏寻短之后，心里也很难过，说这怎么办呢？就心里灵机一动，一看这个仙班列神之间呢，有个穷神还没封，所以他就写了一个封神咒，就把马氏封作穷神，哇！然后特别嘱咐马氏，遇富则入，遇贫则出，就是说你遇到富家的人你就进去，把他搞到变成贫穷你就出来。所以他就一家一家的富家都倒霉，被他搞到都变成有点类似劫富济贫的。对，结果也倒不是劫富济贫，是因为穷神又把你搞得乱七八糟，富过三代，对，那结果呢，许多富家知道穷神要来的话都很害怕，所以就大家就装了穷酸了，没钱，不然就想尽办法花钱要送穷神。 OK， 所以就因为这样子呢，就变得这个穷神不得其门而入，所以到了明朝之后，因为《封神演义》，在唐朝的时候是送穷鬼，是，啊，受约，所以到了明朝之后，把穷鬼跟穷神合在一起，所以在明朝之后，我们要送穷神，送穷，是是是，所以我们有这个送穷船的这个典故，也因此而来。对，尤其的金多少钱的特色哈，就是讲伊的五路哈转运水师叫刚才。哦，麦记者讲的话，麦兄讲的句话，一步一卡印，未使急，慢慢来，一步一脚印，对哦。啊，就是讲，哎，但是入边来底，静口静心，哦，来沾沾财气，哦，下天下地，入边开始慢慢慢慢慢慢拜嘛。真侪信徒去拜，足紧张的，但是啊，庙尾迄份啊，8点迄份，伊7点50起来，他很急着，特别拜紧，赶紧，不要拜，要紧走。我讲，我看到我讲，哦，莫慢慢来拜，慢慢来行。哦，要静心，慢慢的拜，哦，心要干净的静，也要心要沉静的静，你才能拜得到，哎，才能够得到。我能讲，哎，众神来对讲，哦，你来意思，袂使冲啦，啊，这是一个款嘞。是，虽然台湾讲鱼吃露水，人吃水水，西方是看风水，咱人拢爱面水，吼，啊，五路转运水池，吼，这会使予咱算讲会好运啊，真行好，算讲予咱旺对了。如果对以上节目有所疑问，请拨以下的节目咨询专线：03-388-9355，03-388-9355。